不容错过。监控社交媒体效用的23种工具。2、跟踪关键词内容，查看提到你的内容和转发，管理多个账号等。价格：基础版免费，专业版是每月35.94美元。Postifig， 它可以跟踪你的参与度，分析博文和社交网络结果。你可以设置提醒，一旦有人提到你的业务，就可以立刻收到提醒。监测的社交媒体包括 Twitter、Facebook、LinkedIn、Pinterest 和 Google+ 等，它可以获取活跃用户，并为他们建立联系人管理分组。价格：每月7.99美元起。Octopost， 它是社交媒体营销工具，帮忙管理内容，衡量哪种社交网络简介和博文最有效，查看每篇博文信息和群组的点击状况、对话和参与度，与第三方平台比如 Salesforce.com 和 Marketo 合作，自动同步最新分析数据。价格：每月55美元起。Hootsuite， 这可能是最出名的社交媒体管理平台，它的 Ubervote 可以实时反馈25个社交平台的1亿多条数据，监控的语言类型超过50种，通过地址、语言、性别、时间和看法得出详细的统计数据和分类信息，实时发现和反映任何不同寻常的内容。价格：免费版可以添加3个社交媒体和1名用户，每月9.99美元起，最多添加100个社交媒体和9名用户。Google Alerts， 一旦发现谷歌出现了新的关键词搜索结果， Google Alerts 会发送提醒邮件，它可以监控谷歌出现的新内容。价格：免费。Socialbro 可以帮助你管理、探索和分析你的 Twitter 账号，分析 Twitter 的实时和历史内容，从而快速轻松地发现最有关联的数据，根据复杂查询，利用组合标签和关键词等，深入分析数据，